你好，我是 Nicole， 在亚洲问题赌博课程的翻译志工。三月份是全国问题赌博意识月。您知道有超过74000的成人在奥勒冈有沉迷赌博的问题吗？而且您知道有3倍多的华裔美国人很有可能有沉迷赌博的问题吗？什么是问题赌博？当赌博行为会导致生活许多方面的分裂和崩溃，比如在财务、家庭、身体、心理或事业。即使沉迷赌博的后果是严重的，但是在美籍华人之中仍然是隐性的问题。在麦特鲁马区有提供不同语言的协助，包括英文、日文、越南文、中文及寮国语。若您需要任何的协助，请拨打在荧幕上的专线，所有的案件都将一律严谨的保密。我们的服务是免费并且看得见成效。